到台北，熟悉的松山路。我从小呢就在那上，然后呢要带大家去妈妈上班地方，有妈妈在那上班，今天不用睡，就这里放一下，换时间了，它卤肉饭超强的，就是会怀念的味道。好涂啊，涂料啊。我们一个麻油鸡，一个麻油。这个小碗够吗？够。大家看一下。哦，这个卤肉饭你们吃过，保证会回不去。赵亮哥好。麻油鸡，它这个鸡都是鸡腿肉哦，我给回吧，非常香。啊，这小碗的。有人吃卤肉饭的时候会让什么？会像我们那样子，都把它会想，厉害。讲的话，吃卤肉饭会加胡椒粉的，按赞的看看有没有人这么做，这样卤肉饭才会更香。好香哦！对，懂得吃的就要加胡椒粉。小碗听得够。哇，你看，麻油鸡都是用鸡腿肉，不能挤多了。还有腰花，还有那个单酱，一定要单酱，单酱的二层酱。花哥、宪哥、虎哥都是这里的常客。好吃啊！会不会流鼻血？有可能哦。这家生意超好，非常好。我给大家看一下啊，我们吃的干干净净的啊，吃的干干净净的，不客气，没阿姨不客气，应该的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哎，4个麻油鸡560、170、560、170、730、我不敢说在直播呢，哎，我直播呢，数学线没出来啊，我们不是拿店家钱哦，我们没有业配哦，我们没有业配哦 ，OK， 就是因为数学纯粹数学算不出来，没有啊，这个看怎么看到我 ，Let's go。我刚才有下雨。好多地方。
条路都是好。